是洞穴国家公园隔壁的小镇。现在我打算就要出发去洞穴国家公园了。如果你有看过上一集的话，就知道我是昨天晚上大概夕阳之前到这边的，然后正好赶上了去里面看那个蝙蝠飞行，他们叫 Batfly。这镇洞穴的参观就是留在今天，然后他们是需要预约一个 time entry 的。我预约了是9点半到10点半，现在时间正好，赶紧出发。这是在停车场旁边，昨天去看 Batfly 的地方，但是现在门是关着，因为它要傍晚才开起来。就是需要这个 entry ticket， 一个人是1块美金，跟门票是不一样的。门票我们还是使用那个年票。现在在这里 check in 一下，因为提前已经在网上预约了。这个就是那个国家公园的年票80，白天的入口是在 check in 这里的隔壁进去，就不是像昨天那个去看蝙蝠从外面过去，从 visitor center 的侧门出来，然后还是要走一段跟昨天一样的路到洞口那里去。这里就是昨天晚上我们看蝙蝠出洞的地方，有大概10万只蝙蝠。然后蝙蝠出洞的时候是不能有任何电子设备的，所以都不能拍摄，但是今天都可以拍。这里就是洞口，下面超级大，有75层那么高吧，就是往下延伸。有2个方法可以下去，一个是电梯，一个是徒步。大多数人都会选择徒步下去，然后坐电梯上来，这样子既能更好的体验，也能节省体力。还有就是里面的回声特别大，所以不能大声讲话，只能轻轻的 whisper。这个洞口其实不算非常大，所以10万只蝙蝠要从sunset飞到天黑都飞不完。昨天后来我们就看了半小时，大家都陆续走了，因为再过一会儿天就黑了。然后那个 ranger 说，他们有时候会飞 up to 3 hours。还有就是下面的温度比较低，所以记得带一件外套。现在今天外面的温度是80几度，快90度。刚刚那个检票员说下面大概是50几度。就是这么一个不是很大的洞口，欢迎来到了连接着的异形世界。开玩笑，不是异形世界，但是等会儿到地下的时候，你就会发现真的有点像。Carlsbad 洞穴或者叫洞窟国家公园，是一个地下75层的巨大洞穴系统，被列为世界文化和自然遗产。这么神奇的地质景观是怎么形成的呢？大约在2.5亿年前，当时这个地区还是一个浅海。Inland Sea， 在数百万年的时间内，海底的有机物和碎屑逐渐沉积，形成了石灰质的沉积物。后来由于地壳运动，海床抬升，这些石灰质沉积物就暴露在了空气中。这个开头是不是有点熟悉？没错，前2天去的那个白沙国家公园没有海水的内陆沙滩，最初也是类似的原因形成的。毕竟这2地也算属于一个地区了，但接下来的故事就不一样了。随着时间的推移，雨水和地下水穿过石灰岩石，溶解了岩石中的石灰质，日积月累就形成了今天庞大的地下洞穴系统。
在接下来的千万年里，地下的水又滴落到洞穴中，带来了溶解的石灰质。当水滴在洞穴内落地并蒸发时，石灰质会沉积下来，逐渐形成了现在看到的钟乳石和石笋。包括我们现在去参观还能看到地下还在滴水。我现在在最下面，下面这个 big room 超级的壮观，但是只能小声说话。我现在所在的地方就是底部的 big room， 这个名字非常好理解，就是得名于它巨大的空间。它的面积相当于14个足球场的总面积，高度的话建30层的楼是不在话下的，这使它成为了世界上最大的地下洞穴之一。国家公园为游客在这里修建了一条大约 1.2 mile 的 trail， 是一个 loop， 如果走累了，中间也有一些 shortcut 可以走回去，但是我强烈建议一定要走完它。和刚刚下来一路上看到的比起来，这下面才是真正的壮观，包括各种形状和大小的钟乳石、石笋、石木、石花等等。这个洞穴底下还有项目，你可以跟着 Ranger 爬到更深的底部探险。The devil on my shoulder handed me some whiskey. He thinks he's rather handsome. Looking at him's risky. Sometimes the best advice comes from the wrong place. Devil man, devil man. The devil on my shoulder has a reputation. He'll get onto the next train and leave you at the station. Sometimes the best advice comes when it's too late. Devil man, devil man。 除了钟乳石这个庞大的洞穴系统中，还存在着丰富多样的地下生态系统，包括独特的生物群落和洞穴特有的生物。这些生物适应了极端的地下环境。其中最多的就是蝙蝠了，这里是世界上最大的蝙蝠栖息地之一，每年吸引着数百万只的蝙蝠。这些蝙蝠主要属于墨西哥自由尾蝙蝠品种，每年4月到10月，这些蝙蝠从墨西哥和其他地区迁徙到 Carlsbad 来寻找避暑的栖息地。他们在洞穴内白天休息，然后到傍晚或者日落时再飞出捕猎昆虫。我去的时候是10月份，所以前一天傍晚，也就是上一集影片的末尾，就正好赶上了。数十万只蝙蝠从洞中涌出，形成了非常壮观的蝙蝠飞行群。不过如果白天在洞穴内参观的话，在这些规划好的参观路线上是基本看不到蝙蝠的。 Ranger 有告诉我们大概的方位是在一些拐角更深的岩壁上。
感觉下面还有深不见底的洞。刚刚这个问题我找到了答案，所以这个黑洞下去还有43米。这么神奇的地方，有没有朋友和我一样真的很好奇是怎么发现和建设起来的？因为深不见底，一片黑暗，超级佩服探险家的勇气。据考古，几千年前的先民可能就已经发现这个洞穴了，甚至在洞穴内还留有印第安人的象形文字和野炊地点。到了近代1901年，一名名叫 Jim White 的年轻牛仔首次进入了 Carlsbad 洞穴。他花了数年时间探险，并成为了这个地区洞穴探险的早期先驱。他的故事传播开来，引起了更多人的兴趣。直到1923年，美国政府决定将 Carlsbad 洞穴划为国家古迹，不久之后就升级为国家公园，成为 Carlsbad 洞穴国家公园。随着游客的数量增加，国家公园开始建设游客设施，比如游客中心、徒步步道、电梯和照明系统，以确保游客能够安全地探索洞穴。整体参观感受，我觉得这里面还是比较黑暗的，可能主要也是为了保护生态系统吧。但是步道和特别的景观旁边，他们都会打灯。看这个电梯房的屋顶，在地下75层的电梯房屋顶。嗨，我回到地面了。现在的时间是差不多1点半，我们大概是10点开始走的。然后到达下面之后，因为还花了很多时间，下面有一大圈嘛，但是因为我们拍照录像有多花一点时间，所以2-3个小时应该来说也是很足够的。上来当然搭电梯只花了1分钟。这个就是刚刚在下面见到的那个的模型，但是下面那个看起来非常的光滑的感觉。下面我肯定是没有去摸它的啦，但是这个他们只是一个演示的作用。我觉得他们真的把这个公园建得超级好，开发得很好，因为下面的路都很好走，然后底下还有 gift shop， 还有厕所，当然还有电梯。想想这个是在地下200多米，就觉得还挺神奇的。现在上个厕所，再往公园里面开一开，看看有没有什么好看的东西。本来还想往公园里面再开一开，结果这条路关闭了，所以现在打算就往 Santa Fe 开了。今天晚上我们会住在那边，这边开过去还要4个多小时，然后明天会在 Santa Fe 游览。如果还没有看过前面几期我们 New Mexico Road Trip 的朋友的话，我们是先飞到 Albuquerque， 然后往西开了1天，之后就一直往南。现在到了这个洞穴国家公园，接下来的计划就是要完成这个大环线，先回到 Santa Fe， 最后还是从 Albuquerque 的机场飞回去。还没看过前面影片的朋友一定要去看一下哦。那我们就出发，继续往北开。朋友
们，我到Santa Fe啦，现在距离夕阳还有一会儿的时间，所以就先在城里找了个高点可以看夕阳的公园。那我们就一起来欣赏Santa Fe的第一场夕阳吧。Can I have forever with you? You're such a dream, right here with me. Darling, won't you please just stay for a while? Say that you love me, baby. Oh, please, maybe. Sing the whisper in my ear, my heart could explode.I won't let you go. 会是艺术氛围非常浓郁的地方，连这个小公园里都有人在画画。Santa Fe 还是全美海拔最高的首府，这里的海拔有接近7000 feet。这个公园这边有一个停车场，然后有一条小路可以走到十字架这里。后边这边应该以前是一个堡垒。Can I spend forever with you? You're all I need, right here with me. Darling, won't you please just take my hand in yours? Just pull me closer, spin me till I'm dizzy. Feel the rhythm with me, babe. I could explode. I won't let you go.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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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 太阳又下山了，我感觉 New Mexico 这边的夕阳都好美啊，因为他们的太阳下去之后，天空就有一种粉粉紫紫的颜色。这次的 road trip 一路上，我们也追了很多的夕阳。留言告诉我，你觉得哪一个夕阳是最好看的？我自己最喜欢的是在白沙国家公园的时候，因为那边的颜色层次感特别强。好吧，我们现在就去城里吃晚餐和 check in 酒店。room tour， 装修还是挺古香古色的感觉。外面降温了，感觉 Santa Fe 比 Albuquerque 冷很多。出去吃饭。车停在酒店，我们就走路过来了，因为这边 Old Town 不是很好停车。然后来吃一个叫 Dumpling Tea， 是一家中式面点，点了一份牛肉面，一份酸辣粉，据说还可以，因为正好就在隔壁2条街。然后 Old Town 这边其实吃的东西很多，但是大部分都是墨西哥餐，可能等明天再吃吧。不过他们现在好像也快关门了，所以我们是在一个公共空间里面吃，但是这边也有桌子、椅子，还有调料。旁边这里还有一家珍珠奶茶店，有点心动，但是可能还是算了吧。8点半就关门，好早啊！因为现在才8点，他们8点半关门，就怕太那个了，直接给我们一次性的打包的盒子，因为他说他们快关门了。其实距离我们点餐还有半个小时才关门时间。又不想收。对啊，又不想收。但还是有给他15%的小费，感觉其实不应该，是不是？这份是酸辣粉，蒸虾饺，然后看牛肉面。饺子怎么样？是挺大颗的，辣椒也挺辣的，辣椒酱之类的。
这里面一共大概要50美金加上小费，是不是？蒸虾饺，里面感觉有韭菜、蛋，还有虾。我们的 road trip 就剩2天了，就是明天和后天，然后就回家了。今天晚上和明天晚上都会住在 Santa Fe， 然后后天晚上会直接住在机场旁边。对了，这个 Santa Fe 和 Albuquerque 是同一个机场的，然后到 Albuquerque 会比较近一点，这边的话过去要1个小时，这边到 Albuquerque 差不多也是1个小时。来试试这个牛肉面，感觉看上去没有酸辣粉好。它这种面，我还是第一次吃到这种质感的牛肉面，是不是？我觉得酸辣粉的味道比较好一点，这个牛肉面挺一般的。刚刚店里的小哥哥们送了我一个月饼，还有一瓶水。店里的2个小哥哥，要谢谢他们。好吧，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如果你喜欢洞穴国家公园和今天的影片，记得帮我点个赞，还有订阅我的频道。明天会带大家好好来参观一下Santa Fe。明天再见，拜拜。